来，那你把它轻轻弄起来，让它在你身上爬来爬去。喜不喜欢？要不要把甲虫放回它的家？要不要？先让它回家好不好？让它躲起来，不然我就住房子哦。你手手是房子，你要让它住在你的手手房子里面啊、哦。不要让它跑出来。哦，好，可以了。我们要吃药药了，先放着吧。好了，跟甲虫拜拜。不要。跟他拜拜啦，不要，要啦。自己看。你想要这样一直看着甲虫啊、哦？